今晚的露天电影没时间去看，妻子提醒我修修缝纫机的踏板，明天我要去邻居家再见，眼前孩子哭了一整天啊，闹着要吃饼干，蓝色的迪卡上衣通往心灵钻，蹲在池塘边上给了自己两拳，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，这是他的青春。